大家好，我是阿强。昨晚在这个废弃房露营，由于怕担心狗熊来袭，所以晚上很晚才睡，一直也没有睡好，因为挨着这个国道旁边，也特别的吵。好在平安的度过一晚。这个房子太阳出来之后，非常的温暖，这相当于是一个阳光房。这几天气温回升，白天能够达到零上几度，所以我准备在这里把感冒给养好，然后再找个机会翻海拔5200多的唐古拉山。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够翻唐古拉山。看了天气预报，未来7、8天全是大风。在这个房子里，昨天晚上零下16度，这个水都没有结冰。这个准备了一根棍子，就是打熊的，结果熊没有来。然后把这个斧头也是放在随手能够拿到的地方。现在是3月份，还是比较冷的，所以说这个地方的话，熊可能出现的频率比较低吧。还有就是这边是一个集镇吧。那边的唐古拉山兵站那边熊出现的概率可能大一点。这是昨天买的菜，买了一把这个芹菜，然后这个菜有点冻伤了。3斤这个五花肉。等会儿还要去买一大桶水，买1袋米。昨天晚上不应该买那个芹菜，这个菜不经冻啊。白天在这个房间里面住着，还非常的热呀。我把那个门都打开了，通风。现在准备去超市买水买米，所以把帽子戴上，把衣服也穿上。外面的话，风吹着还是很冷的。看这个蓝天白云的，一个大晴天。今天换一家超市买，问他有没有那个散装的米。消费真的是太高了，这地方。10斤大米，1袋50。1根莴笋，1点生姜，1点大蒜，1瓶料酒，79块钱。料酒10块钱1瓶，大米50，莴笋的话，应该差不多也是10块钱1根。等下去那边看看有没有卖那个水。那个水太贵了，25、15升的。先放在这里，接着出去买水。这边比较冷清了，超市里面卖的矿泉水都是5升的，最便宜12块，不划算。还是返回去那边买那个12升的或者15升的。这个镇它是3段，
就沿着这个国道，第一段就是昨天刚进来那边是新区，第二段就是中间比较热闹繁华的地方，其次就是这边往塘沽拉山走这边加油站和汽修店比较多。买的这个5升的农夫山泉，这家超市竟然才卖10块钱一瓶，有的地方要15，有的地方要12。那个15升的25，还不如买这个农夫山泉。买这个5升的也好，用完了之后去接水，当水壶用。买3瓶这个5升，15升也才30。它那个无纸壶那种矿泉水25 15升。这2天买的这些东西都花了200多了，物价太贵了。回来之后直接把衣服脱掉，只穿了这一件了。太热了，我感觉这房间的温度都快20度了。不知道这一袋米好不好吃，相当于5块钱一斤，挺贵的。上面写着五常大米，2024年10月29号生产的，跟我之前剩的那点米一样的。这里面可以吃1顿，但是我想做2顿的饭，所以再加一点。掉地上了，可惜了。准备用这个芹菜炒这个五花肉。外面的风刮得很大，这个风一吹的时候，这个屋各个地方都在响。天气暖和，这个火力就是猛。这个油不用搞太多，先把生姜、大蒜搞下锅。再把这个五花肉搞下来。这个肉用了1半不到，就这么多。加点料酒去腥味儿。肉炒的差不多了，把这个芹菜放进去。搞3粒干辣椒，把这个生抽放一点，应该差不多了，尝一下。这个米饭刚刚好。差一点就糊了。这个菜吃3顿都够了。这个肉味道是真的香，那里还有一大半。这个天气应该不会放坏吧？白天这个房间温度比较高，晚上的话还可以，今晚应该零下10度左右。这个风力一天比一天大了。刚才出去一看，这个太阳板被这个狂风给我掀飞10多米远，搞成这个样子，
好多划痕了，还有磨损的地方。本来拿着这个水桶想到河边来打点水，看到这个环境，这个水也太脏了吧，边上全是垃圾，所以就不打了，回去了。刮着风也比较冷，这个矿泉水2天就用完了，还剩1点，只够做米饭了。来了2头熊，刚才在前面放东西吃，现在走出去了。刚开始来2头，来了之后走了1头，一头在这边放了半天，刚才最后1头也从这边过去了。现在是晚上的12点半，快1点钟了，熊已经走远了，但是被吓得已经睡不着了。隐隐约约听到远处的狗在叫，白天的话这附近也没有见到有流浪狗，所以刚才熊来的时候并没有狗叫。由于熊它的身体比较笨重，它是走到这个门口的时候，我听到那个声音，一听就是大型的动物，所以一看那个身材比较矮嘛，就是熊。因为除了熊之外，这里没有其他动物会来的。马的话特别高，昨天白天来了1匹马，最后走了。刚来的时候我都不敢拍摄，最后走了1头熊之后，过了1分钟多才拿着手机把另外1只熊离开的那个影子给拍下来了。昨天晚上瞌睡都没有睡好，10点半睡的，然后12点过熊就来了，当时一下子就醒了，因为那个熊它身体比较笨重嘛，然后2头熊走到这个位置来了，就在这个门口，我突然就醒了。醒了之后也不敢动，也不敢拿手机拍摄，因为我怕引起熊的注意。昨天我幸好将垃圾提到那边去扔掉了，不然的话那个熊会跑进去。这个剩菜剩饭我都是放高压锅里的，不敢放锅里，放锅里的话有那个味道散出去，高压锅的话比较密封一点。昨天晚上应该是来了3头熊啊，刚开始2头大熊走了1头嘛，最后走的时候那个大熊后面还跟了1头小熊。买了1大瓶水，买了点零食，1袋牛板筋辣条，2包牛奶，1个面包，还有这个大瓶的可乐。在这里晚上睡觉都感觉缺氧，海拔4730，晚上有时候如果说这个睡袋把这个脸蒙一下就感觉受不了。今天晚上看这个熊还来不来啊？今天晚上熊来的话，希望能够把它给拍到。昨天的话是太突然了。今天的晚饭吃面条，把这个菜热一下就把面条给倒进去。今天这个风力好大呀，我看发布了那个大风防射预警，风力能够达到10级，平均风力8级以上啊，有时候那一阵阵风应该是10级吧。我住的这个房子感觉这个屋顶有时候都快被掀飞了。今天太阳板都没有放出去，放出去的话大风一刮就跑了，有时候一阵狂风进来，这个房子都在晃动，太吓人了。有时候一阵阵风过来，那边那一面墙都在往里面移。这几天刮的风太吓人了，在这里也待了有1星期左右了。
这个东西不知道是从哪里刮来的。今天外面这个天颜色都变了，灰蒙蒙的，应该是沙尘暴。昨天的风力10级，今天达到11级。幸好有这个房子，还能扛得住。本来这高原上是蓝天白云的，现在有一点白云，但是这个天已经变成灰蒙蒙的了。这几天用水特别不方便，都是买的10块钱1桶的矿泉水。它这里有一个水井，终于找到了，但是它这个电闸推上去，它不出水，可能还需要按吧。这里有几个按钮，这里有个水管，先研究一下吧。这里面不知道是不是没水或者水结冰了，一直没有水出来。又发现了一个房子，据说这里面有电了。本来我的太阳板可以充电的，但是天天刮风，都快给我吹烂了。等会儿拿充电器过来试一下有没有电。又找到一口井了，在这下面，刚才拉上来看了一下，水还可以。现在就回去拿水壶过来装水了。这个地方还真的有电，我现在正在测试，等会儿就过来充电吧，先把水打过去做饭吃。拖了2桶水回来，但是这个水里面有灰尘啊，有头发。这个水质的话应该还是可以，主要是那个环境不太好，所以让它沉淀沉淀吧，用来洗锅呀、洗漱啊都可以。但是饮用水的话，等会儿还要去买1瓶。又去采购了点物资，花了52，这个5块钱，这个10块钱15， 7个鸡蛋就是22加这个水饺，这个不知道多少钱，算10块吧，32，这个纸应该一般5、6块钱，38嘛。这个青稞啤酒算个5块钱吧，就是43。这个大的冰红茶10块，50多。在这里待了1星期了，待了1星期，买这些物资自己做饭就花了300多了，太贵了。我准备明天的话搬到那边去了，因为那边有电，我的电已经用完了。太阳板也不敢放在外面，这个风太大了。这个青稞酒酒精度很低，喝着有一点甜酒的味道，就没有其他味了。今天准备搬离这里了，这个床的话就放这里，其他东西都是物归原位，基本上都是些破烂。刚才收东西的时候，那个床把手也给刮了，东西也全部收好了。这一袋垃圾等一下提过去。外面这个房间的话更加乱，主要是这里没电，搬到那边去的话用水用电比较方便一点。之前过来的时候这个门就是开着的，所以我准备还是开着，也不关它了。昨天过来这里没有被子，今天不知道谁放的被子，不知道会不会有人来这里住。放了2床被子。刚才来了一个藏族的老头，他说不让住这里他就走了，他又没说这里是不是他的地方。其实我挺不想住这里的，主要是这里可以充电，这里还有就是旁边有个水井可以打水。我是看到之前很多骑友都是住在这里面的，有的在这里住了5、6天。这个被子的话有可能是朝拜者放在这里的，
晚上可能会来这里。刚才又问了一个年轻的大哥，他说住这里没事随便住，这个地方就是没人管的。那个大哥也就住在隔壁后面嘛。那个老头也没说这个地方是不是他的，他就说不让住。我说为什么？他说有东西。他就指着这一堆草，他就说不让住。这个地方估计也是别人霸占的，把草往那里一放，准备在这里先把充电宝的电给充满。如果晚上有人的话，我就搬下去。其实这里的环境还没有下面舒服一点，主要是这里有电，那边有个水井嘛，比较方便一点。在这个房间给充电宝把电充满了，现在准备还是回到原来那里去。这个房间的话，有可能人会来，还有就是这里面特别的冷，坐在这里面这个手脚都是僵的，在那边的话就特别暖和。又回到这个地方了，准备去接2桶水，再在这个地方待个2、3天就准备走了。